我们做酱牛肉吃，看我们这个牛腱子肉，这个是前腱子肉，也也叫那个近前腱，这个大，这个叫后腱子肉，也叫鼠腱，这个先洗洗。嗯，我这个黄膘。嗯，腱子肉最适合做酱牛肉。嗯，它就是瘦肉和筋多。洗好了哥。嗯，我去倒水。嗯，这边、个、得好好扎扎成马蜂窝似的更入味。嗯，扎 <laughs> 好孔了腌制。嗯。 来生抽老抽，一起抽点儿。嗯、好嘞，甜面酱豆瓣酱黄都酱豆粉，好嘞，三酱合一，好好搅拌搅拌。嗯，就这样好好搅拌搅拌，一会儿就腌制腌制，研制一个多小时。锅热了放豆油，好嘞。油热了放姜葱蒜，好了好了。 树叶、树皮、树果，乱七八糟调料放点。好了好了，辣椒干放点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是枪笛子的香味朱亚弟的牛腱子都带过来。来了，腌制好的牛腱子下锅。把当地的水水快拿过来。嗯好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再放点老冰糖，生抽、老抽再少抽点，给它点颜色。好嘞。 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，煮大量盐放点儿。好嘞，这个得卤它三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哥、哦，这个地我好好期待呀。他不听我。嗯，浙江、嗯、牛肉哥煎好了。嗯，好、哦。哇！十一全上来了哥，那不挺好吗拿上桌先晾一会儿。哦。